这是谁又在这里搭帐篷啊？喂，有人吗？喂，咋不答应？我操！床前明月光，地上鞋两双还要纸。哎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谁呀？谁让你这里搭帐篷的？这是你家的吗？这不是我家的，这里危险了嘛！傻姑娘，你是哪里来的？我是旅游的。旅游的走哪里过来？我从广东过来的。广东过来嘛？你在外面露营也不是一次两次了嘛？你看一下这里这个山体，你咋这么大胆呢？没事啊。没事，有事来谁负责？上面滚一个石头掉下来，万一这个泥石流下来，谁负责任？哎，你这两双鞋子里面还有人吗？早就应该收捡一下了，你这卫生，大白天的，里面是不是还有人？没有人。什么叫没有人？这里不可以搭帐篷，这里鞋子两双，别把我当小孩子，起来，这里不可以住。真没人。这有人没人没关系，这里不可以搭帐篷，为你安全着想，知道不？不可以在这里搭，你要搭帐篷到我里面去搭，我就在隔壁这里，我那里院子那么大，你在这里搭什么帐篷嘛？不用了，谢谢。我说你这是对你自己安全责任不负责任，出门在外安全是不是第一？起来，这里不可以搭。没事儿。什么叫没事？万一搞出问题来，咱里面还有一个穿红衣服的人。我习惯了，没事。里面那一个是你男朋友吗？不是。不是你男朋友。那是你老公喽？不是。又不是你男朋友，又不是你老公，干嘛在一个帐篷里面？哎，起来了，里面男的，这里不可以搭帐篷了。怎么，大哥？你讲了半天，你干啥？你是干啥的呀？这里泥石流啊，下雨有泥石流啊，怎么一点安全意识没有？哎，那我们也没地方搭帐篷呀，我们。你可以住我院子里面去嘛。院子里面怎么住？她是你小姨妹吗？不是啊，她是我在路上捡的。在路上捡的，有证件吗？没有。没有证件，你住在一起干嘛？我走路上带着她搭车旅游嘛，她搭我的车，然后我们两个一起搭车旅游。对，搭车旅游嘛，男女在一起，还有大白天的，我刚才看到，搞得我都脸红，不好意思。哎呀，我今天开车太累了，然后我说在这休息一会儿呢，在车里面睡太热了，所以搭的帐篷。这里不能露营了，到我里面去睡好不好？到我里面去露营，这里露营很危险的，知不知道？行。到里面去，出来了。出来了，到里面去了。你看到没有吗？这里危险的很，说真的。我是走这里路过，我家就住在这里隔壁。那我们把东西收上去你家门口搭，你家门口有地方搭。对，有地方。刚才说了吗？还不相信你？这么危险的地方，对吧？搭帐篷是很危险的吧？要不要帮忙？不用了吧，我先把帐篷收了。不用了。收了就拿下去了，好吧？可以到我那里，出门在外安全第一。还有你们这结伴旅游干嘛就睡得到一起呢？没睡一起，我就在这坐一下，躺一下。没睡到一起，你把我当傻逼。那大哥，我这东西收拾好了就弄你家去得了。可以到我那里去住。然后我们晚上还没吃饭呢，这肚子还没吃饭吗？到我那里吃嘛，对不嘛？我那里有菜饭的，免费的。行。路过的人也不止一个两个，对吧？你这个不要了吗？走了。收。这玩意我搞求不来，自己搞。好了。